各位大兄弟们，这里是币圈老韭菜，大家早上中午晚上好。我们看到啊，今天币圈明显反弹，油管中有几个大兄弟们问我，今天有很多期权到期，对吧？不光是期权啊，还有期货都是到期的，都是在12月25号到期，那会不会引发市场的恐慌？那我的答案是肯定的，应该不太会影响到市场的恐慌，因为市场今天已经给出了明显的答案，市场是明显的一个反弹。我们看比特币又在进攻24000美刀了，我们都知道24000美刀是明显一个阻力位，前期两次将将突破24000，又马上回调下来，对吧？那这波24000也没有人知道能不能冲破，这个我也无法判断能不能冲破，说实话。那有的人说这次突破之后又会回调，那也有的人说这次就上扬了，对吧？我们可以看到有一个很明显的一个 V 字的走势，包括 DeFi 啊，今天是全面回弹。DeFi 今天是全面的回弹，我看七个小时以 XRP 领军，对吧？山寨币 XRP 领军涨了31%，Litecoin 是一如既往的走势非常的红火，涨了11%。Chainlink 涨了10%， Stellar 新金币这个币其实特别的热，大家可以关注一下新金币，不是说它这个币有多好，但它这个背后绝对是有资金在炒作它的，非常热的一个币，大家可以关注一下。 NAM CETA 走的还是非常的牛逼，这个币竟然已经排名前25了，这个和它的价值有点背离，说实话。First Blood 就不要看了，对吧？有的人说这什么币，为什么涨了这么多？这个币其实意义不大的。为什么说它意义不大呢？虽然被爆拉了，但这个币明显是被控盘的。我们可以看到它的交易所就只有一个 HitBTC， 对吧？而且24小时的成交量才只有2000刀，那就是说我老韭菜进去也可以拉盘，对吧？所以说这种币看看就可以了，没有意义的，好吧？大家要看这里啊，看交易所它成交量，一般性在币安啊 Coinbase Pro 上面真正的上扬才是真正的上扬，说明有成交的，这种没有成交的就是可以控盘的。行，还有什么 Uniswap 7.8% 涨幅一般，对吧？你看 YFI 我昨天叫你们入吧，18000，今天爆拉21%。为什么入 YFI？ 因为 YFI 非常的热，这个币就是你去做 trading 啊， WiFi 这种币是非常好的做 trading 的一种材料。还有什么？那 Sushi 来了，对吧？爆拉了18%，24小时。 BAT 5%， BAT 就是稳就是稳。阿烟 8%， 一般。行，那今天很多大兄弟私信我，对吧？ One inch token 不断的在爆拉，对吧？ One inch token 今天早上发了个币，你看已经涨到2.8块了，刚刚最低的时候我早上发视频是1.32块，对吧？现在已经涨到2.8块了，几乎翻倍了，已经翻倍了吧，1.32块乘以2是2.6块，现在已经翻倍了，24小时涨了100多%的，翻了个倍。你看成交量也是不断的上升啊，很这个 One Inch 到底是一个热门币啊，大家非常的热对这个币。但说实话啊，我想提醒大家啊，这个币它现在才刚刚发行，对吧？它你看它的最大发行量有15亿，它现在连1亿都不到。才5200万，对吧？还早呢，现在的估值肯定是高的，但是现在很热啊， FTX 啊都上了，都已经上了 One Inch 啊。看 FTX 都已经上了 Perpetual USD 和0326啊，对吧？这个非常热啊，这个币。你看就在一般比较热的情况下，我们以30分钟，对吧？早上暴跌之后，现在又反弹了，这个币现在还是非常的热，好吧？
行，那有的人说，哎呀，我错过了 One Inch 怎么办，对吧？我错过了 One Inch 啊，它叫 Dex Aggregator， 对，很多人说，哎，我错过了 One Inch， 我该怎么办？啊，没关系啊，这种空头的情况会非常的多。那今天老韭菜免费的，分享给大家，即将有可能会空头的另一个交易所，对吧？那如果大家没有操作过的话，可以去操作一下，买一买，弄一弄，说不定你操作过之后，他就会送币给你，一送就是送个几百刀，还是非常不错的，对吧？那是什么呢？那就揭秘吧，就 DYDX。那 DYDX 呢，是一个有点像传统的交易所的一个去中心化的交易所，它和 Uniswap 有点不一样，它可以做传统的，对吧？它可以做多，可以做空，对吧？它还可以有 margin， 对吧？蛮牛逼的，它有 perpetual， 对吧？虽然我也不怎么用啊，这个东西，其实我也没怎么用过。然后有 portfolio 啊，等等等等，有点像传统的去中心化的交易，但有点像传统的交易所，类似于币安，但不可能像币安这么功能这么丰富。但其实呢，它是架在去中心化上面的，这点还是蛮牛逼的，说实话 ，DYDX。而且呢，它也提供很多玩法，它也可以做闪电贷，它也支持 flash loan， 对吧？它也支持现货，它还支持 margin， 对吧？就可以借钱，它也支持 contract perpetual 永续合约，它也支持的，对吧？还蛮厉害的，它还做十倍的杠杆，你看可以做十倍的杠杆，对吧？可以做 stop loss， 可以做 limit， 但可能手续费就有点高，对吧？这个唯一的遗憾就是手续费是有点高，但是它也不需要 KYC 啊什么的，就相对来说是比较简单。DYDX 还是一个非常技术非常不错的一个项目，说实话啊 ，DYDX 的技术还是非常不错的，虽然之前被黑过 ，DYDX 也有个黑历史，之前被黑过。之前被人家闪电贷的黑客利用了，被攻击了，好像也损失了不少钱。这是在比较早以前了啊。看2020年2月16号，这时候 Flash Loan 刚刚出来啊，36万 ETH DYDX， 对吧？Involving 什么 Compound, DYDX and Uniswap， 还有什么 Flash Loan Attack 的 RV DYDX 什么的。那 DYDX 其实在交易所里面还算是一个非常不错的一个啊，$35万对吧？ Copycat Attack 还行，也不是特别多钱，$35万，不像最近动不动就几百万上千万的，$36万其实也还好。但是之前至少是被攻击过 DYDX。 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 DeFi Pulse 里面，相对来说 DYDX 的成交量啊，或者它因为没有一个锁仓的机制啊，所以说相对来说，诶，这边没有 DYDX 吧？这个有点假啊，他现在没币的啊。DYDX 现在是没有币的。About DYDX, no fees, 对吧 ?Deposit, no fees, margin trading, 2019年就出来一个老牌的项目了，说实话。但是呢 ,withdraw 也是没有 fee 的。美国，对吧？其实 DYDX 个人认为技术上面还是挺强的，说实话确实是蛮强的。 DYDX UI 什么的看上去也挺 professional 的，但是问题就是它好像没有一个可以锁仓的这个机制，它没有自己的 token。 我个人认为它肯定会出 token 的，就是个早晚的问题。所以大家，我现在给大家已经给大家提示了 tips pro tips， 对吧？大家没有操作的话可以操作一下，如果你买币可以到 DYDX 里面去买买。它的币它最主要的问题就是它的交易对不多。它可以买什么交易啊？
看，就这几种 ETH 贷啊 ，USDC 啊贷啊，这是它最最大的问题，对吧？其他倒还好，就对，它就这几个交易对，你看什么 BTC USD 啊 ，ETH USD 啊 ，LINK USD 啊就没有了，对吧？这是它最最大的问题，对，这是它最最大的问题，就是交易对太少，导致呢这个 DYDX 呢没有做起来。如果它交易对多，其实 DYDX 真的是蛮牛逼的，对吧？除了交易对多、交易对太少之外，还有它的 transaction cost 太高，因为它都上链的。我们知道以太坊上面，那个热的时候，随便一个 transaction 就是五六十块，你吃得消？你肯定吃不消呀，对吧？但其实这个项目还是蛮牛逼的，从技术角度来说还是蛮牛逼的。等到后面什么 ZK Rollup、Optimism Rollup 之后啊。这个 DYDX 再多加点币啊，有几十个交易对之后啊，其实真的可以挑战到币安的地位。那我肯定愿意用去中心化啊，如果交易费不高的话，对吧？我不用做 KYC 啊，不用担心币安宕机啊这种东西，对吧？肯定我是肯定愿意用这个去中心化交易所。行，那今天就是 Pro Tips， 大家可以考虑操作一下 DYDX， 说不定哪天它就要发币了。那它一旦发币，你就会获得空头，你一旦获得空头，就可以白撸一点羊毛，几百刀的利润还是非常不错的。那今天我要讲的一个简单的一个项目就是 DYDX。好，那我们今天就市场分析，然后加上一个项目推荐，或者是项目关注，大家可以去看一看，操作一下，玩一玩，就是 DYDX。 那今天就分享到这儿，感谢大家关注我币圈老韭菜，喜欢我视频的同学可以给我点个赞，转个发，留个言。 Peace。